在这个快节奏的现代社会中，健康饮食已成为人们日益关注的焦点。 Costco 有很多的有机食品，它不仅可以提供高品质的选择，更是享受美味同时呵护家人的健康。本期就挑选一些 Costco 里面的有机产品为大家详细介绍。为什么选择 Costco 的有机食品呢？ Costco 对供应商有着严苛的筛选标准，确保所有的有机食品都符合国际有机认证的标准。从农场到你的餐桌，每一步都经过严格的质量控制。无论是有机的蔬果、肉类还是谷物，每一种食材都保证新鲜、安全、无污染，这样可以放心地为家人准备每一餐，享受天然的味道。Costco 的有机食品种类繁多， Costco 里都有优质的选择，满足消费者的不同口味和需求。有机食品不再是高不可攀的奢侈品了。通过大规模的采购和高效的物流管理， Costco 以极具竞争力的价格，让每个家庭都能轻松享受有机食品带来的健康和美味。 Costco 的有机产品采用可持续农业方法，减少化学农药和肥料的使用，环保土壤和水资源，每一次购买都是对地球环境的一份贡献。那什么是有机食品呢？简单总结，就是指生产和加工过程中遵循有机农业的标准和法规，不使用化学合成的农药、化肥、生长激素、抗生素和转基因技术的食品。美国是 USDA 有机认证，欧洲是 EU 有机认证，中国是中国有机认证。因为视频的时长有限，今天为大家先介绍几款有机产品。如果您有哪些或者是哪个分类想要我们更详细的介绍，可以在留言板和我们留言互动，我们会专门制作一期来介绍。这是一款有机全麦饼干，2.25磅装，11.59元。这款有机原味的饼干是使用100%全麦小麦制作，并且没有人工色素或香料。它能用100%的全麦制作，那意味着它是一个高膳食纤维食品，有助于消化系统健康，并且能够提供持久的能量。每份3.5克的总脂肪和0克的饱和脂肪，是一个低脂肪选择，适合希望控制脂肪摄入的人群。它仅含有1克的天然糖分，没有添加糖，对于控糖来说也是非常不错的选择。每份含有3克蛋白质和3克的膳食纤维，有助于增加饱腹感和提供必要的营养。总的来说，这一款是相对健康的零食选择，特别是对那些寻找全麦高纤维低脂肪又是无添加糖项的人群。科克兰有机准克巴西坚果，9.49元。它是一种未加工的有机坚果，包装标注了 USDA 的有机认证，它表明其来源经过有机认证农场，而且巴西坚果以其丰富的营养成分和健康益处广受大家欢迎。它里面富含了不饱和脂肪酸，这些健康脂肪对心脏有益处。虽然总脂肪含量较高，但主要是健康的脂肪，有助于降低坏的胆固醇水平。巴西坚果是硒的极佳来源，硒是一种非常重要的抗氧化剂，有助于保护细胞免受氧化应激。适量摄入硒有助于支持免疫系统和甲状腺的功能。未加盐的巴西坚果钠含量为零，虽然硒的成分对健康有益，但过量摄入也会导致中毒，所以建议大家每天不要超过2到3克的巴西坚果，而且适当的摄入会避免过多的热量摄入导致体重增加。这是一款有7种坚果混合的坚果酱，14.99元。它其中包含了有腰果、杏仁、巴西坚果、亚麻籽、奇亚籽、榛子和南瓜籽，有7种坚果和种子制成，提供了丰富的营养，像蛋白质、健康的脂肪、纤维、维生素和矿物质等。它不含棕榈油，适合无麸质的饮食者，不添加糖分，只有坚果和种子天然糖分。每份含有6克蛋白质，也同样适合生酮的朋友，因为含有丰富的不饱和脂肪酸，对心脏有益处。每份含15克的脂肪，虽然大部分是健康脂肪，但对于需要低脂肪饮用的朋友还是需要注意摄入量的，因为里面含了多种的种子，所以质地可能比较粗糙，口感上不会适合所有的朋友，但是吃起来还是很香的。这一款是有机的番茄酱，2瓶组合装，原价是2.49元，现在正在参与折扣，折扣后是8.99元，打折到7月21号。从有机的红薯番茄中提取的有机番茄浓缩物、有机蒸馏醋、有机糖等，不含高果糖、玉米糖浆，只使用了有机糖，稍微好一些。它的含糖量为4克，每份仅含20卡路里，适合作为低热量调味品使用。它也是经典款，保留了他家传统的番茄酱经典浓郁风味。不过它的钠成分比较高，每份含160毫克的钠。在其他超市中，其实他家的番茄酱种类还是蛮多的，有不含糖款、不含钠款，而且规格小，不怕吃不完过期浪费。
这一款是科克兰的有机花生酱两瓶组合装，11.69元。它是一款高品质的花生酱，采用100%的美国瓦伦西亚花生制成。它的成分只有使用了有机烤花生，每一份含8克的蛋白质，含15克脂肪，其中3克为饱和脂肪。由于使用了优质的瓦伦西亚花生，口感上没有任何的杂质或者是颗粒，适合涂抹在各种食物上，增加风味和营养。它不含稳定剂，花生酱中的油和固体可能会分离，需要搅拌均匀后再使用。科克兰还有一款有机的杏仁酱，8.89元，它每份含6克的蛋白质，有助于满足日常的蛋白质需求，可以支持肌肉生长和修复，含有丰富的不饱和脂肪酸，有助于降低坏的胆固醇水平，保护心脏健康。每份含有3克的膳食纤维，有助于促进消化系统健康，预防便秘，并且可以维持稳定的血糖水平。它不添加糖分，仅有杏仁的天然糖分，不含钠，含多种的维生素和矿物质。这款也可以涂在面包上、饼干上，或加入奶昔酸奶作为烘焙原料，增加风味和营养都是可以的。这是一款有机的发芽南瓜子，原价9.99元，现在折扣后7.49元。它里面含有了些许海盐，此款无壳的南瓜子成分非常的简单，除了海盐之外就是有机的发芽南瓜子了，没有其他的添加剂。而且南瓜子含有了8克蛋白质、137毫克的镁、2毫克的铁和2毫克的锌，把它放在沙拉里或者干吃都是不错的。发芽南瓜子可以增加南瓜子中的抗氧化剂含量，有助于抵抗自由基，减少炎症和细胞的损伤。发芽过程中会激活南瓜子中的酶，分解抗营养的因子，使身体更容易吸收其中的营养成分。而且南瓜子中含有色氨酸，这是一种可以帮助促进睡眠的氨基酸，它的好处还是蛮多的。Garofalo 有机混合的意大利面6袋装，现在9.99元。它是一款高品质的意大利面产品，它采用100%有机的杜兰小麦粉制成。它里面有3种不同形状的通心粉，每种2袋。除了这一款意大利面之外，旁边还有一款是意大利面条中最经典、最广泛使用的意大利面条之一，是细长圆形的面条，目前是11.99元。这两款都是意大利产。这一款是采用了100%的硬粒小麦粗面粉。硬粒小麦是一种高蛋白、高面筋的特殊小麦品种，常用于制作意大利面，通常比普通的面粉颗粒更大。因为它含有高含量的蛋白质和面筋，能赋予面条良好的弹性和咀嚼感。而且意大利面是慢碳，它消化速度比较慢，可以提供持久的能量，帮助保持血糖的稳定，减少饥饿感。这款快煮的无糖有机麦片4.5磅装终于有货了，现在是10.99元。它是一款好吃又便捷的麦片，而且100%的天然燕麦片，经过了 USDA 有机认证，可以在微波炉里加热，非常方便，而且不含胆固醇，不含糖分，适合全家人使用，但是不建议1岁以下的儿童使用。它富含了纤维和有机的燕麦片，也是早餐的理想选择。这一款是有机的干枸杞，12.89元。枸杞被广泛认为是超级食物，因它丰富的营养成分和多种健康益处而深受欢迎。它是通过自然干燥的方式保留了枸杞的营养和风味，不添加人工添加剂、防腐剂和额外的糖分。枸杞富含了维生素 C、维生素 A、 铁、锌和抗氧化剂，有助于增强免疫系统，保护眼睛健康和改善皮肤状态。每份含3克的膳食纤维，它低热量，每份仅含有100卡路里，是一种低热量但营养丰富的零食选择。有机产品除了食品之外，保健品也是有的。像这一款是科克兰的成人有机多种维生素80粒，现在20.99元。它是不含人工的合成成分，无麸质，没有添加任何防腐剂，里面含有19种的维生素与矿物质，均由蔬菜、草药、水果提取制成，里面含有维 C、维 D、维 E 和锌，对免疫系统有帮助，加上镁成分，对抗氧化也有一定的作用。维生素 B 群与叶酸对心脏有帮助，而且对细胞能量也有支持的作用。成人建议每日服用1粒，随餐即可。那有机食品就一定是健康的吗？答案当然不是。有机食品在许多方面确实具有健康的优势，如减少化学残留和支持环境的保护，但它们并不是唯一的健康食品选择。选择有机食品可以作为健康饮食的一部分，但并不意味着所有有机食品在任何情况下都是绝对健康的。对于我个人而言，如果同样的产品，我可能会更择优选择有机产品，但如果价格过于高，那么我还是会选择正常的产品。这是一款有机的零食，果丹皮28个装，13.99元。这一款呢，它适合寻找有机，又是寻找无添加和低脂肪零食的人群。它口感确实很好吃，里面有菠萝、百香果味，
草莓香蕉味和树莓柠檬味，里面的糖分都是来自水果本身，没有任何的添加剂在里面，而且是有机的果丹皮，大人小孩吃着都比较安心。尽管糖是天然的，但每条仍然含有较高的糖分，可能不适合需要严格控制糖摄入的人群，尤其是糖友。每条18克的水果条含有60卡路里，尽管看起来不多，但由于糖分含量比较高，热量主要来源于糖分。尽管标榜为天然和有机，但水果条毕竟是经过加工的食品，可能比起新鲜水果还是缺乏一些营养成分和纤维的，适量使用当做零食还是可以的，还是不建议多吃。科克兰有机动物饼干10.99元，这一款动物饼干是专为家庭和儿童设计健康零食。这款饼干是以可可爱爱的动物造型呈现，吸引了小朋友的注意力。同时使用的有机成分，4磅的大包装也适合家庭长期储存和分享。饼干使用了有机小麦粉、有机甘蔗糖和有机棕榈油等，确保食品安全，避免合成农药和化肥的残留，没有反式脂肪，无人工色素和香料，只使用天然的香料，如有机香草提取物和有机香料，避免人工添加剂对健康潜在的危害。不过每份饼干含有6克糖分，其中5克是添加糖分。这款饼干几乎不含膳食纤维，主要提供碳水化合物和少量的蛋白质，缺乏维生素和矿物质。虽然饼干增加了食品的安全性，但是它的高糖和低纤维的含量对某些人群还是不太适合，还是建议少吃。这一款是有机蓝莓干，20盎司10.99元。它采用的是新鲜有机蓝莓制成，经过脱水处理后，保留了新鲜蓝莓的天然酸味和甜味，口感丰富。蓝莓富含了维生素 C、维生素 K、纤维和抗氧化剂，可以作为健康零食直接食用，也可以添加到多种食物当中。不过里面含有有机的甘蔗糖与有机葵花油，它的含糖量还是比较高的，含了20克中，其中14克是后添加糖分。尽管干燥的蓝莓保留了大部分的营养成分，但在干燥过程中可能还是会损失部分维 C 和其他的热敏感营养素。如果有条件，当然还是首选新鲜的水果。今天为大家介绍一款产自美国加利福尼亚州的 Paso Robles 产区葡萄酒。这个产区以其理想的气候条件和多样的土壤类型闻名，特别适合种植优质的葡萄。这边种植的主要以一种浓郁风味和结构复杂而闻名的葡萄品种。这款的酿造过程精益求精，它确保每一瓶都要达到最高质量标准。葡萄在最佳成熟期手工采摘，然后进行严格的筛选，以确保使用最优质的果实。酿造过程中，葡萄酒在法国橡木桶中陈酿，为其增添了香草、香料和橡木的复杂风味。这款红酒的颜色呈现深宝石红色，具有诱人的光泽，它散发出丰富的黑色水果香气，如黑加仑、黑醋栗、李子和黑樱桃，伴随着香草、香料和橡木的微妙香气，增添了复杂性和深度。入口时，丰富的黑色水果风味在口腔中绽放，口感圆润，单宁细腻，而且结构良好，带来顺滑而愉悦的饮用体验。中段到尾声层次丰富，伴随着香草、巧克力和微妙的橡木味道。它可以搭配各种的红肉菜肴，例如牛排、烤羊排、炖牛肉、烤鸭等，还可以浓郁的奶酪和巧克力甜点完美搭配。15.5%的酒精度，这款具有较高的酒精含量，带来更浓郁和强烈的口感。它在2019年和2020年这两个年份均获得了94分的高评价，表明这款酒在品质和口感上都有卓越的表现。今天在有 Belinda Costco 是52.89元，但在其他的 Costco 有49.99美金的价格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就先为大家分享到这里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还请您为我们点赞、点击关注，以及点击小铃铛，可以第一时间收到我们更新的提醒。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在洛杉矶，下一期再见。